原标题，因为此人十万红军攻城一个月仍失败，之后红军专挑他一人打。在红军时期有一个很著名的仗，就是1932年春的赣州战役。当时中央红军几乎集中了所有主力，以红三军团为主，包括红一军团、红五军团，还有江西、闽西军区六个独立师攻打江西的赣州城，总兵力达到十万之众。但是从2月4日开始到3月7日被迫撤围，打了一个月零三天，红军伤亡3000人之多，包括几位正师级干部牺牲，还是没有打下，最后差点被敌人反包围，全军覆没。赣州战役失败的原因是多方面的，但其中一个最重要的原因，聂荣臻说是敌人罗卓英带了两个师由吉安等地分进合击驰援赣州，罗敌四个团利用我们侦察警戒不严密的弱点，偷渡赣江成功，钻进了赣州城。罗卓英被陈诚低价部队第11师的中将师长，最后罗卓英和外围之敌里应外合，打了红军在乱战中仓皇撤离，这就是著名的赣州失败。也正是这一战，让罗卓英这个敌师长进入了红军的眼中。一年后，1933年3月，在第4次反围剿作战的草台岗战斗中，红军终于出了一口恶气，把这个罗卓英好好教训了一顿。3月20日，抵达先锋的吴奇伟二纵队前进到甘竹、罗房、朱房、新丰一线，而由第五军军长罗卓英指挥的一纵队却滞留在东北五里牌、草台岗这一线。罗卓英指挥的有敌李延年第9师和萧乾第11师，以及刚从黄陂逃出的敌59师两个团残部。在罗卓英一纵队后边，还有原属3纵队的敌79师两个团滞留在宜黄至河口支线待命。这样国民党军形成了一个由西北转向东南的长达3日行程以上的长蛇阵。如何破敌？中央军委决定采取各个击破的策略，不打头不打尾，而打他的腰部，即选择驻草台岗一线的老宿敌罗卓英部来打。为了进一步造成敌人的错觉，红军专门派出红十一军在吴奇伟纵队的前面迎头向敌人佯攻，吸引他们向东南方向前进，造成红军下腰部罗卓英出击的有利态势。红军出击罗卓英的队伍分为左翼队和右翼队，左翼队由林彪和聂荣臻率领，下属红一军团、红21、22军和独立第5师，右翼队是红三军团和红五军团。21日拂晓前，各军团到达了制定的攻击位置。红一军团的红10师开始向敌人占领的黄白岭前进。黄白岭是紧邻草台岗南面的制高点，不攻下黄白岭即无法攻下草台岗。红11师在红10师之后跟进，但是红7师和红9师迟到了。9时左右，红三军团方向首先响起了密集的枪声，红一军团于是赶紧下令红10师向黄白岭发起攻击，红11师也迅速展开协助攻击黄白岭之敌，并断其退路。1小时后，红9师赶到，再过1个小时，红7师赶到，于是两个师加入战斗，一起向黄白岭发起猛攻。黄白岭之敌正是罗卓英最强悍的11师，他们居高临下，凭借优势火力进行顽抗。在战斗最激烈时，敌机也飞过来助战，到处扔炸弹。一个炸弹正好掉在红一军团指挥部。聂荣臻后来回忆，气浪把林彪吹到了山坡下，管理科长负了伤，我和彭雄也被吹倒在地。但是激战2小时后，战局就见分晓了。红九师将当面之敌完全冲垮，
与红七师一起会攻黄白岭的残敌。因为佯攻伤亡较大，但最后还是把黄白岭上敌幺幺师和五九师残敌解决。然后红九师向东北追击，协同红二十一、二十二军肃清其他据点之敌，并打击前来增援的敌第九师的。这次战斗一直持续到黄昏之后，东北残敌于晚上乘暗夜逃走，战斗才结束。这次草台岗战斗，红军一举消灭了陈诚靠他起家素称没打过败仗的第十一师，只逃走一个团罗卓英的手下第幺幺师师长萧乾和参谋长三二旅旅长均被击伤，另有三个团长被击毙。三幺旅旅长黄维坐着担架逃出了苏区。战后蒋介石和陈诚大发雷霆，罗卓英被免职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